我当初检测的时候是被评断为重度呼吸中止的患者。在生活上的话，第一个就是很容易疲惫。我一般上下班开车，不论是早上或是下班的时候，其实都很容易嗜睡。夜晚睡觉的时候，会影响到身边人，像我太太。还有小朋友，甚至我的血氧可能会掉到70%左右，或甚至更低，可能随时就是会休克就走掉这样子。我有先去试过止鼾牙套，医生就建议说你可以试看看量牙呼吸，因为它毕竟有个呼吸管，你的睡眠品质都会被影响到。我想借这个机会呼吁各位重视一下睡眠呼吸中止的严重性了哈。那增颌手术的原理呢，就是多点位由高到低的一个同时拓宽，所以我们可以同时拓宽鼻腔、悬雍垂、舌根、下咽部的一个空间，加强这个呼吸道的稳定性，以及减少它的呼吸道塌陷性。你做完正颌的话，你其实就跟平常人一样，你就正常的睡觉，你也不需要再透过一些矫正设备去维持你这个睡眠的品质。所以我很推荐大家来风华诊所找谢医师做治疗。